咳嗽反复不见好，记好一个实用中成药。入秋后，很多人又开始咳嗽了，白天咳，晚上咳，咳得喉咙肿痛，咽喉嘶哑，花了很多钱，吃了很多药，咳嗽却还是反反复复。其实关键在于是否对症。那今天分享一个实用中成药，多种咳嗽都可以用它来进行治疗，它就是虫草川贝膏。不管你是换季感冒，或者是新冠出现的咳嗽，痰又黄又黏，不易咳出来，或者是肺气虚，久咳不愈，走2步就喘，还是多年的慢性支气管炎、慢阻肺，咳得胸闷气短，甚至哮喘的朋友，都可以对症使用虫草川贝膏。它里面的主要成分发酵虫草菌粉，能够补肺肾、益精气，同时还搭配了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，那么诸药合用，不仅能补肺益肾，还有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另外，秋季养肺，平时可以多吃些百合和梨，或者也可以多用些沙参、玉竹、麦冬、百合、西洋参等等煲瘦肉汤。你学会了吗？